禀告大王，孔子门人端木赐前来求见。子贡先生来了。勾践恭迎子贡先生。大王亲自相迎，赐不胜惶恐。子贡先生来我越国，定有所赐教。端木赐此行目的有三：一，拯救鲁国，为天下存一份公理；其二，为越国解除吴国灾祸；其三，助越国绝地反击，灭吴。请先生赐教。大王听我详解。端木赐奉夫子之命面见国君，以解鲁国之难。谢孔夫子。子贡先生高义，齐国大夫田常想要叛乱，但却害怕高氏、国氏等人的势力，所以想转移他们的军队来攻我鲁国呀。报！齐国大军已陈兵边境。我鲁国危矣呀！子贡先生，只有您一人来拯救我鲁国？解鲁国危难，端木赐一人足矣。我鲁国危在旦夕，先生为何说笑啊？鲁国乃夫子父母之邦，事关鲁国社稷、百姓命运，端木赐岂敢儿戏？我愿出使齐国，解鲁国之危。田常大夫，齐国若攻下鲁国，您就有祸事了。攻克鲁国是我齐国称霸大业，怎会是祸事啊？鲁国弱小，一攻即破，齐国的土地会有所增广，带兵大成威望会空前提高，您在其中却显不出功劳，如此一来，齐国国君会更加骄恣，群臣更加放肆，君主骄恣便会暴力，群臣放肆就会争权。您在齐国的处境危如累龙。请子贡先生教我。齐军应该去攻打吴国，齐军攻吴必败，一旦战败，齐军心生畏惧，只能更加倚重于您，您在齐国的地位稳如泰山。但齐国已在鲁国边境陈兵，怎么可能撤兵攻打吴国呢？倘若是吴国先出兵呢？吴王夫差一直想称霸中原，齐国此次攻打鲁国，是吴国以援弱除强之名行称霸天下之时的最好借口。我去说服吴王，他一定会援鲁拔齐。谢子贡先生。吴王，您成就霸业的时机到了。如何成就霸业？齐国陈兵鲁国边界，若任由齐国吞并鲁国，齐国会更加强大，与吴国争霸。当下齐国君臣不和，吴国国力强盛，大王援鲁伐齐可一战而胜，定当获得天下诸侯的响应。
伐齐成功之后，可顺势拿下晋国，如此霸业可成。子贡先生所说大合公的心意，但勾践卧薪尝胆，越国渐渐强盛，对外结交诸侯，建成隐患，故悔不该放勾践回国。若勾践趁乌北上攻打吴国，则吴国危矣。小小越国何足为患，勾践乃大王的奴仆，大王伐齐，越国必当进贡，更可命越国派出精锐部队随您讨伐齐国，做先锋，既能助您一臂之力，更可掏空越国国力。此计甚好。端木赐愿即刻前往越国，说服勾践，助大王成就霸业。越王，吴王元鲁伐齐，越国应当如何自处啊？越国乃是吴国的奴仆之国，孤愿筹集军资，亲率3000精锐相助吴王成就霸业。大王，越王勾践愿亲率3000精兵随您出征，并提供军资。好，让勾践做我伐齐的先锋，孤便可北上称霸，无后顾之忧。大王不可。为何不可？让越国君王随军出行，既有悖道义，更有危险。危险？越王勾践结交诸侯，如亲率越国军队随您出征，途中生出二心，此战局危矣。那当如何？令其3000精锐跟您伐齐，越王不在，越军群龙无首，只能听命于大王。万事俱备，传我军令，元鲁伐齐。恭喜越王。何喜之有啊？吴王夫差此番元鲁伐齐，若败得越国之威解矣，若胜，夫差浩大喜功，定会乘胜追击，攻伐晋国，吴军疲弊，晋军以逸待劳，吴军定当大败，越国灭吴的机会到。谢先生。君上，吴国元鲁伐齐，若吴军胜利，定会乘胜追击，讨伐晋国，晋国危矣。依先生看，晋国应该如何应对？厉兵秣马，整兵备战，以待吴军。吴军若胜，历经连续作战疲弊之师，再攻晋国，君上以逸待劳，定可一击而胜。先生纵横捭阖，以一人之身动五国之心，游说之能冠绝天下。感谢先生，助我鲁国转危为安。哈哈哈哈哈哈！
感谢先生，祝我吴国成就霸业。感谢先生，祝我田常一举多得。感谢先生，祝我晋国以逸待劳。感谢先生，祝我越国绝地反击。子贡先生之能，冠绝天下。感谢先生。